二哥，你对二嫂到底是怎么想的？什么怎么想的？就是你到底喜不喜欢顾明言啊？你应该知道的，我与他之间只是一场交易罢了。那可真的是太好了，既然这样，那二哥我可就追求顾明言了。其实我还是挺喜欢他的。明言，程玉，你找段成轩下棋啊？他在书房呢。我不找二哥，找你。找我？又要送我礼物啊？你送我那些礼物都快把我房间堆满了。你喜欢就好。哎，对了，我上次送你的祛疤药有效果吗？有效有效，谢谢你啊，这药肯定很珍贵吧？不用客气，其实这药是太子哥哥曾经送给我的，他人很好，只是如今……哎，年纪轻轻就去了，也挺可惜的。哎，那现在皇子中就只剩你和二皇子了，那皇上会立谁当太子啊？啊，这也不是我们能决定的。哎呀，想当就争取，自信点啊！如果二哥当了太子，你想不想当皇后？当然想啊！当皇后每天除了吃就是玩，除了玩还有花不完的钱，多好呀！那你是想嫁给二哥还是当皇后呀？当皇后啊！嗯，我……哎呀，你不要总在意这么多细节，这种东西吧，两者兼并的，不要总钻这种牛角尖。走，带你去吃好吃的去。站住，你是何人？奴是三皇子宫里的，奉命来为王妃送些瓜果。王爷，您就这么看着三皇子？我又不喜欢他，关本王何事？不喜欢？王爷，不喜欢你还巴巴的去求陛下赐药？哦，不喜欢您一听说王妃想家，立马给他送葡萄？不喜欢您前日练字还写王妃的名字？他家是岭南的吗？是。把府上所有岭南的东西，花样、瓜果、首饰，全给你送去。是